什么才是你原本的样貌呢？坦然地接受自己的不完美，欣然地赞叹自己的原貌。赤裸地面对自己，需要更大的勇气。由衷地喜欢自己，爱自己，不添加任何粉尘的尘，也不用讨好别人的真。但有些时候，我们总绕了一圈之后才发现，最珍贵的就是面对真实的自己。不论我们在自己身上添加了哪些色彩，到最后往往发现，那都是虚华的假象。被人揭下面具是失败，自己揭下面具却是一种胜利。